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。今天呢，来更新一期咱们的这个救世主之路系列。今天呢，我们要获得的是假面骑士 Zeronos 的表盘。这个说起凌诺斯啊，他给我的这个第一个印象呢，就是他那个非常带感的这个带基因。来后期。OK， 收。说回这个角色本身呢，首先它这个名字就很有寓意，英文意味着这个零的 zero， 与希腊神话中呢代表着时间的原始神克罗诺斯，没错，就是那个 EA 里面那个天天要把人绝版的老谭。作为电王中的二期呢，肯定是和时间要挂边的。另外值得一提的是呢，咱们的佑斗啊，是要以丧失他人对自己的记忆为代价，才能获得保护他人的变身与战斗能力。哎，这设定又是一个苦逼二期。OK， 接下来呢，咱们听一下单体音效，后期切 BGM。OK， 联动一下时空驱动器，长按进入驱动器模式。OK， 到这里呢，咱们本期视频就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鼓励和支持。这里是 TGX 空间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，拜拜。